来啦，家人们，先来2根大笋王啊，这个还是浙江家的。我边吃边给你们汇报一下我这一天干啥去了吧。我前2天先是租了个房子，租完房子之后我就在收拾屋子，然后收拾到一半我又去了趟山东，去了趟济南的趵突泉，然后去最后吃顿烧烤，又是爬了个泰山。爬完泰山回来之后，这腿老酸的了。要不我这新屋子还没收拾完呢，赶紧把这设备支上，给咱们先拍视频吧。我也觉得我再不更新也有点说不过去了。真正的随意，家人们，先吃第一口。哇，口腔脆咬了，我操，好横！只有尖尖还是最嫩的地方。啊！妈，这个虫子成小的了。你看它这上边这个是虫子道，很小的虫子，能不能看清？这不中奖了吗，家人们？咱说光看里边的，没看外边啊。那这我就不吃了，这没法吃了，家人们。这笋咱们先放着，等会儿再吃吧。我现在有点吃不进去了，又给我吓一跳。好，我最近买了几款网上特别火的小零食，咱们还没时间测呢，趁这个功夫咱们测一下子。一个是这个什么老婆饺子，另一个是这个水一方家的铁板鱿鱼条。这个我看成人吃的，咱们也来尝一下子吧。它这个打开这味儿可挺香啊，就是那种鲜完加上一点甜味儿。这些是1袋的量，还可以啊，家人们。由于一般我在烧烤店我也会常点，所以咱们对这个期待还挺高的。来，给家人们先吃第一口，我再吃。结果我这边是真牙，要不还咬不动呢。它是那种很劲道的口感，有点像鱿鱼干的那种感觉，但是又比那个软。油，它吃起来确实比别的那种鱿鱼丝儿要鲜很多，就跟外边烧烤店卖那种铁板鱿鱼差不多，但是它一点不腥。不瞒人家说是现烤鱿鱼呢。它这个保质期也不长，1个月，而且你开袋了它必须得冷藏，然后3天内必须吃完它。而且我感觉这个好像越嚼越鲜甜那种，越嚼越香。这个是我喜欢的口味，没错了，家人们。这一包我要看电视的话，我估计几分钟就吃没了。来，咱们尝尝下一个，这玩意儿也是老网红了。有谁是跟我一样，因为它这个名字才买它的？咱说这一袋可没多点儿啊，就这点玩意儿20多，一共是8块肉。其实说叫老婆饺，其实也就算是它个小外号吧。人家叫什么爆螺，就可能跟田螺差不多吧，但要比田螺大。咱们也不知道它为啥就叫老婆饺啊，有没有知道的家人们解释一下？咱们先来一个最大的吧，它这个整个的看怎么吃。我嗦漏一下子，还是直接拿出来？好像能拿出来。哎，拿出来了，但是它断了。它里边不是我看人家吃不都有黄什么的吗？它怎么断了呢？先尝这个肉吧，家人们，这整的好埋汰，戴个手套好了。这块没有手套，来吧，家人们先吃第一口，我再尝。它怎么里边形状这么奇怪？不知道该吃哪儿，不该吃哪儿。我能确定这块肯定是能吃的，我吃这块吧。很哏溜，然后有一点脆。没吃出啥味儿来。它这里边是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吃的好埋汰呀，家人们，黑的不能吃吧？这啥呀？我买这黄也不像人家那黄似的呢。啊，好腥，里边成腥了，就这黄色的，不知道是不是它的黄啊，还是紫啊？好腥啊！行了，也猎奇完了，咱们还是接着吃笋吧。笋一。其实今天这些款零食总结下来的话，我还是更喜欢鱿鱼头一些。当然，笋的这个肯定是不能撼动的啊。那个鱿鱼跟那个老婆饺其实都不算是特别平价零食，但都是那种海产品零食里边比较火的。那个鱿鱼就是能吃出它的鲜甜味儿，但是老婆饺，反正我选的这家有腥味儿，我感觉还没有小学门口5毛钱的田螺好吃。就该说不说，老婆饺那个调味做的是可以的，但那个东西本身不太行。你说它是螺吧，没有螺的香味儿，没有螺的鲜味儿。谁要知老婆饺的名是咋来的？你们要有好吃的那种老婆饺，也可以给我推荐一下了，我再重新的对这个东西再改观一次也可以。这几天一直没吃笋，现在吃浙江也不觉得酸了，有点馋了。最后一口接一下，家人们。
这块肉还挺厚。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这种大家边吃笋边测评别的小零食这种视频，还是说想那种测评零食的单独出一期视频？可以评论区告诉我啊！拜拜，家人们，下期见。